你好，王一今儿过来的。一个月工资多少啊28000，税后吗？税后有车吗？有啊，有房吗？有，啊，那我要是什么都没有，你会介意吗？不介意，反正结婚之后啊，咱也用不了那么多。你这人还不错，咱俩要是在一起的话，一个月就有31000了，存在身上还剩1000。这要是再出去旅游的话，咱这小日子不得过得风生水起啊！我看你长得还不错，这追你的人应该很多吧？还行吧，这几百人呢，肯定是有的。这么多，那你怎么都没看上，还来跟我相亲？哎呀，我这该死的魅力！因为他们睡觉啊都打呼，我不喜欢打呼的。哦，对了，你打呼吗？我也不知道啊。那我明天告诉你。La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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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.